大家好，栽种兰花苗最怕出现的就是一个黑斑病的现象。一旦出现黑斑病的话呢，没有做到防治的话，它一起蔓延整个脊柱，最后出现一个死亡，养着养着呢就剩下一个花瓣了。及时发现的话呢，一定要及时给它救治啊。咱们可以用到一些带生猛性给它做救治也是可以的，因为呢带生猛性呢它是可以防各种斑病的。然后呢咱们用到一些这种冷水，大概放上少量的就可以了，然后呢给它搅拌融化，搅拌融化之后呢，咱们可以用到棉签或者是一些纸巾，干净的纸巾沾一点点涂抹进去就可以了，就是这样轻轻给它涂抹就可以了，一天呢给它涂抹两次，直到呢它恢复油力了就可以给它顶起涂抹了。千万不要给它弄到叶心呢，弄到叶心的话呢，为了避免它出现一个腐烂，影响它正常的生长。所以兰花一旦出现了一些斑病、叶斑病的话呢，就是用到带生猛性给它做一个涂抹就可以了。如果是脊柱比较的大的话呢，就是以喷洒就可以了。我这一棵呢比较小，所以呢就以涂抹的方式给它涂抹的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这个方法呢帮助到喜欢一些兰花的花友们。好了，下期再见。